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Yoda， 欢迎大家来到我的 channel。 未订阅的观众就记得订阅啦，一有新片就会通知你的啦，免费的。今集是德国圣诞市集的第三集，也都是最后一集。今次我就会分享我在 Düsseldorf 的超级市场购物经验。其实疫情之前，我们都经常揸车由荷兰去德国，行下食下，去下超级市场买下生活用品，那时真的便宜很多。今次去发现加晒价，但系都有啲嘢平过荷兰嘅。通常我哋就会去 Lidl 啦、DM 啦或者 Vivi 呢三间超级市场。不过今次就有新发现，我哋首先行去市中心方向，喺呢度一路直行，就会喺呢一条街里面见到有两间超级市场，一间系 Vivi， 一间系 DM。而喺佢哋嘅对面就系街市，入面都有好多地道嘢食。未嚟过都可以入去睇下，买唔买就自己衡量价钱啦。呢度就系入边嘅环境，里边都有好多嘢卖噶，海鲜都有噶，大家都可以嚟睇下。佢除咗即食三文鱼之外，仲有荷兰最出名嘅飞鱼，2.7欧罗一条，平过阿姆斯特丹。生果我就觉得呢度贵过超级市场好多，红石榴好贵啊，差唔多3欧元一个。柠檬2.8就四个，苹果同橙差唔多6蚊咧就一公斤，啤梨都差唔多6蚊一公斤。不过佢啲生果都几靓，大家嚟欧洲可以买下呢个枣食下，对身体好好噶。香港买可能好贵，佢仲写住 BIO， 即系来自生态农业，唔会有基因改造啦，唔会用农药啦、人工肥同埋污水。其他嗰啲芒果干喺泰国买就得啦，唔使喺度买。我觉得德国最多就是面包铺，仅有一间在左近。这里的面包都不算很贵，8毫子至到1.95都有。不知道大家喜不喜欢吃面包呢？我就不喜欢了。走回去对面 DM 那里买东西。我们第一时间进去就看东西喝，走得耐都有点口渴。见到这支红萝卜汁还用玻璃樽装住，又是 BIO， 感觉很健康啊。疫情之前啊，仲大支啲，仲平啲啊，不过呢个价钱都 OK。Dove 沐浴露如果正价，德国比荷兰平好多，但系荷兰做特价都差唔多。呢只丝巴沐浴露就平好多啦，我谂比香港更加平。德国最出名就系保健食品同埋维他命，仲有药物都好出名噶。呢只维他命好出名噶，出名平咯，但系好难食噶。我都有帮朋友买过，佢啲隐形眼镜仲平过荷兰啊。仲有磨脚皮的机，我原本想住回香港或者去日本先至买多几条有毛的袜裤，点知呢度竟然有，仲平好多。我买咗一条试下着咗先，如果 OK 再买。我掉咗入洗衣机度洗咗一次，感觉质地都仲好好，都好保暖。呢、这个德国牌子嘅沐浴露啲代购好中意买，香港嚟梗系买丝巴啦。我见呢只洗头水香港好多广告噶，原来咁贵噶。听讲呢个防脱发好有用、哦。今次嚟就多咗呢个 session， 呢度全部都系旅行装嘅护肤品啦、沐浴露同埋洗头水，护垫同埋 M 巾款式就多好多，价钱就同荷兰差唔多。我自己就冇养宠物，唔知道呢度嘅猫食品同埋狗食品系咪呢度平啲呢？仲有好多猫同埋狗食嘅零食，真系好多选择、哦。呢度啲洗衣粉同埋洗衣波同荷兰差唔多价钱。我朋友俾我用过呢个深层清洁面膜，都几好用噶。干咗之后搣走佢，扯埋啲黑头出嚟。有香港朋友托我买过呢个精华，我就冇用过啦。我哋见到 Vivi 超级市场啲嘢唔系特别平，之后我哋就行咗去商场，入边非常之有圣诞气氛，但系入边除咗系圣诞朱古力就系圣诞朱古力，所以我哋就走咗啦。然后就去咗呢度超级市场。呢度啲嘢好平啊，橙1.43一 kg， 红色啤梨2蚊一 kg， 奶椒1.8一 kg， 三色椒1.5一 kg， 呢个好抵。新鲜嘅 canberry 系5毫子一 kg， 南瓜1个都系5.5毫子咋，牛油果3蚊2个。呢度大部分嘅菜都平过荷兰嘅超级市场，反而葱就贵好多啦。发现呢度买寿司平过荷兰，款式仲多好多。呢、这个超级市场真系好多嘢食啊！我哋都谂住翻酒店之前喺呢度买啲嘢食翻去食。
我哋买咗少少三文鱼啦，少少烟肉啦，同埋少少生果，然后就去咗小东京啦。见到有日本超级市场，我哋就入去睇下。呢间荷兰都有分店，我哋都经常去。呢个系台湾版同星点心面，呢啲特价嘢都几抵食。不过佢系冰住嘅，如果唔系，我哋都可以买翻去。呢个调味料荷兰嗰间都做紧特价，仲有其他嘅特价嘢，仲有日式嘅面包两个几一个。仲有卡通人物造型的汽水，这里的番薯就不会好像日本的 Donkey Donkey 100元一个了，饭团差不多3元一个，跟荷兰差不多。它这里的日本定食便宜过荷兰，12.9欧元就有交易。这里的日本小食呢价钱就跟荷兰差不多，但是这里的寿司啦、刺身啦价钱呢又便宜一点，款式又多一点。这里的日本杯面和即食面就便宜荷兰一点，这只就是面好好吃。厨艺了得的朋友可以来这里买一把日本刀，我自己就用铰剪得的了。在上一条片我都有讲过，第一天我们住在 Hilton 这个镇的酒店，隔离有间很优惠的超级市场。这里的寿司呢就没有市中心那间那么便宜和那么多款式，这个果汁呢就真的很便宜，起码便宜2毫子，这只假虾市中心买3.几。这里的生果和蘑菇都很便宜。因为没什么准备，我们又要赶着回酒店执行李，我就没什么时间影相和拍片。但是最重要不是个过程，是个结果嘛。大家应该都很想知道究竟我买了什么是便宜到我的同事都不相信呢。答案就是这件事，金沙朱古力在荷兰正价是5.5一盒，16粒装。做特价时有机会是4元或者3.5，但是在 Dusseldorf 市中心 Vivi 他卖了3.5，我以为很便宜，我买了一盒，谁知在这个小镇竟然发现他是2.2毫二。我老公识少少德文，他看到门口的广告写着网上买是2元。跟着我们买多3盒，过了2个星期，现在只剩一盒，发现德国的超级市场如果上网买东西是便宜很多。我会将几间超级市场的网站都放在资讯栏，大家可以比较一下价钱。今次的分享就差不多了，未订阅的观众就记得订阅啦，拜拜。